大家好，我是张杰林老师。今天呢，也要来一个整人实境秀。我最近想到一个企划，就是射飞镖，射到哪就去哪。那这个企划呢，我有跟嘉玲讨论，然后他觉得说，哎呀，也还不错。所以呢，我们彼此呢想了几个心愿的关卡，这样子。原本我想预设挑战是比较极限运动类的，没想到嘉玲许的愿望竟然是一些什么动物园啊、插花啊，太温和了，所以我觉得不行。我请面具人帮我们制作一个道具。现在各位看到这个板呢，它是正常版的。然后呢，这一个是我特别偷偷的拜托面具人在帮我做一模一样的。好，这是正常版的板子哈。以上几个我觉得最刺激的就飞行场，其他都是比较温和一点的。至于这个整人版呢，里面全部都是飞行伞。到时候呢，嘉玲不管射到几分都是飞行伞，那到时候看他反应会是怎么样。但我们今天影片开始之前，要到我们的黄金五秒钟的时间，再请大家帮我们分享、留言、按赞。还没订阅关注的朋友们，记得帮我们订阅关注哦，记得开小铃铛，别忘了加入我们的 YouTube 会员跟追踪我们的 Instagram。五、四、三、二。OK， 跳、yeah! ！大家好，我是中央杰林老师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中央杰嘉玲。嘉玲那边升级嘞，射飞镖游戏项目是已经想好了，可是呢，面具人是随机把它排在不同地方。然后你等一下又一镖的机会，我先讲。我射吗？对，你射。好，下一次我再来射。现在我们这个题目都是很公平、公正、公开的，那你也不用担心。等一下你的那一镖很重要，不要去一些普龙宫的行程。行程都很有趣。好了，在我们影片开始前，要到我们的。好，你就只有一镖的机会，有没有什么感性的话想讲？因为 Andy 这次还不错，他有选的算蛮多的，都是我想要去的地方。我们基本上有一个我觉得比较不想要去做的。好，180分，180分在最底下这个哈。恭喜四十一，三十一。好死不死，这真的是飞行伞，命运就是这么捉弄你。我不要，不行，我们再试，不行。刚刚已经讲过，就一镖的机会。那我把它撕了。哎，没有啦，你就只有一镖的机会，就不能再用了。下次我们再把这一张再回收再利用，或者是再拍一集就好了。不行，这个是我最喜欢的，射中我的心就得去执行。飞行场真的还好，我看有网络影片，每个都好开心，好幸福洋溢。那我们现在就要出发了 ，Go！来，我们现在抵达跳飞行伞的地方了。刚刚有人去刷赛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去报名了。教练你好，你几个人？两位。1、2、3、1、4，写一写就有钱了。对啊，还不错，以后我也要专做副业。打死了我！你是？现在是，所以不用担心。No problem。超过80公斤了，哦，加起来不能超过80公斤。我以为我们可以一起做，可是我们加起来体重不够，我也不想跟你一起做。1、3、1、3，一三我。那我会怕怎么办？会怕。以后会不会很叫？教练在你后面，你怕什么？啊，教练会怕我的叫声吗？啊，奇怪，啊，奇怪了，紧张是对的吗？紧张是对的，不紧张就有病啊。他不紧张。干嘛啊？赶快啊，今年会给哦。你好酷，你好酷，干嘛啦？哎，那我跟你讲，这个可怕应该就是你很抗拒鬼屋的那个可怕。哎，他下来，他下来，他下来。快起来！你看人家年纪这么大了，都还敢玩，我你惊啥鬼？一开始冲上去速度会很快吗？上去就知道了，上去就知道了哈。看到他那个冲出去，你们等下可以看一下。啊，有你看，他就被。时速几百？怎么了？加油！感觉又可怕又好玩。那就完了吗？飞行员准备 OK。背都买准备好，只要照诶。心理建设都不好做。哇，现在飞了好远。谢谢。
要快飞完了，我都还要刚飞而已。一定要站稳哦，不要靠呆哦。哦，你一蹲下来，然后跳起来的话，我们下去玩水的机会会增加20%。来，我的牵引绳来了。好，好准备喽。好，也很好，很好。哦，好高。在我们的情况应该蛮安全，我们应该不会去玩水吧？不会不会，这高度没问题。哦，高！哇！现在的风还不错，来。哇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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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脚下这个海湾就是万里的水，吃完沙滩。哇，你现在拉最高呢？哦，这张我最高吗？你疯了，等一下，今天的云穿透度好像还可以，能见度还不错。上午的时候湿气很重，九份那边都看不到，但现在比较散开了。转弯的时候有一点头晕哎，这样算正常吗？体质比较稍微弱一点，稍弱。Hello， Yo， 哦吼，因为他刚从我们前面经过，吃到一点他的尾翼乱流，尾翼那都是正常的。好，我们玩这个哈。越高哈，是越安全。因为万一有什么状况，我们就有时间可以拍出。好美哦，这样子上面。哦，有气哦，有好海盗船哎。哇！哦哦，心脏悬空了，这样。应该会游泳哦。会的，会的，会的。好诶，走。不要开了，不要不开了。三二一，再来。好，先跑，对吧？跑卡丁车。哇，谢谢。还可以哈，对，唇色还 OK 了，没有发白。谢谢。有什么心得讲一下？上去真的不行，我真的叫到天上飞。天上飞！就是直接弹出去，你知道我上去的时候我是完全握紧的，然后教练说放心中，放心中。在上面飞行的时候就感觉很稳，其实还 OK。我想要再玩一次。没有，没有。所以这次挑战成功。Hello， 我们现在来到附近的咖啡厅了。我想要来这边压压惊，压压惊，吃一点东西。因为我们刚刚挑战完飞行伞嘛，我们有录影片之后的比较空闲的时间，然后去做一个档案检查的动作。哎，如果有问题怎么办？那现在再回去重挑一次啊。啊，对。干嘛？不是我是怕我这个记忆卡刚刚放口袋。等一下这个记忆卡啊，检查一下。我刚刚有录一个你快降落的，很好看。传一下。啊，你要用线吗？没有，不用。我现在连接一碰船的这个功能，我只要放在这。哦，所以不用线哦。好，那画面就到这了。其实操作很简单，就是你把你手机放在指定的位置，然后它这样信号它就进去了。像是一些图片啊，或者是影片啊，甚至文字档这些东西都可以直接传进去电脑里面。然后其实它的充电器也是蛮轻巧的，跟手机啊也能一起做共用。那其实当初我会选华为 MacBook 14，原因呢其实很简单啊。第一就是它的外形是非常有质感，它是采用全金属纤薄机身设计。那其实我有去比过，以这个同价位的笔电来说呢，像这种全面屏的是蛮少的，那其实它的重量也蛮轻的，只有1.38公斤。但家里出去的时候都不喜欢拿太重的东西。没有吧？你的重量我感受得到，因为你都叫我拿。然后它的处理器也是蛮不错的，它是使用 AMD Ryzen 5 3500U， 剪接都还蛮顺的。开机键跟指纹也是二合一的，而且它开机超快的，不到10秒开完机。你哪天如果要侵入我的电脑，你就不要我的手指剁掉。对，我的想法也是。你这太邪恶了，不可能。它还有一个特殊的设计，这个设计我是没看过的，隐藏式镜头设计。像这种公共场合做报告啊，你可能有时候去厕所，一下子怕人家动你电脑，这个功能就可以发挥到。其实之前呢，我已经入手 D15 了，那这一台 D14就送给你。哇，你想到我哎。对啊，我觉得这比较适合你了。我蛮需要，不管是外形或者是重量。那我们下次的约会，大家还希望我们去哪里？去人心。那大家想要看我们下次有什么样的行程，都可以底下留言。如果大家呢对这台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到我们的置顶留言去看一下，里面有更多详细的介绍。那我们的影片就差不多到尾声了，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帮个喜欢，并且分享。还没订阅关注的朋友们，记得帮我们订阅关注，记得开小铃铛，别忘加入我们的 YouTube 会员跟追踪我们的 Instagram。大家拜拜。
就这样，今天好吗？就是现在回想起来觉得还不错，还不错嘛，我就跟你说了，对不对？我跟你说还有一件更刺激的，还记得这是什么吗？我们要挑战第二集了吗？啊，不然这样好了，我们第二集直接来个续集好不好？你就先撕一个，我们就知道第二集的主题是什么。哎呀，怎么说话？